哎呀，手一松，飞走了，飞得那么高，肯定不回来啦。街上卖的红气球飞上天啦，街上卖的红气球飞上天啦，拉也拉不住，看着它变小啦，拉也拉不住，看着它变小啦。我记得只跺脚，眼泪哗哗擦。我记得只跺脚，眼泪哗哗擦。坐下想了想，不哭不闹啦。坐下想了想，不哭不闹啦。本来它就是一肚子气嘛，本来它就是一肚子气嘛。留在手里呀，早晚也是要漏气的。留在手里呀，早晚也是要漏气的。阿弥陀佛，放它走吧，气球飞上天，肚子不气啦。阿弥陀佛，放它走吧，朵朵抬起头，心里宽敞啦。不生气呀，没气声，空空的小手去抱爸爸妈妈，空空的小手去抱爸爸妈妈。他飞他的，我走我的，天上有鸟儿陪他看月亮，地上有爸爸陪我逛商场，大家都有好地方，大家都有好地方。气跑啦，阿弥陀佛，没气声，走吗？朵朵吃饼干去。